那附近都盖大楼了。在西宁高中的北边呢，西宁高中的南边呢，西宁高中南边。黑灰的庙，黑灰的庙本来在那个大陆三民路的路边嘛，那边那个发展起来，然后盖很多大楼啊，好多商店哦，所以庙呢就移到这边来。精忠报国黑灰的庙，在西宁高中的南边，西宁高中的南边。